六哥，我没看错吧？竟然有人敢上黑山！哼，一副白白嫩嫩的样子，应该是来游山玩水的公子哥吧？小子，知不知道自己进贼窝了？那就对了，你们大当家的在不在山寨？既然对了，就主动把身上值钱的东西交给七爷我。什么？大当家？你小子说什么胡话？六哥，你怎么躺地上了？错了！我只问一遍，大当家在山寨。去告诉你们大当家，铁骨铮铮派掌门来赎人了。就是这家伙打了小六和小七，胡子都没长，怎么会是铁骨派的掌门？对不起！大当家说了，好歹是一派掌门，顾及江湖规矩，就勉强见他一见。掌门，救我！呸！又晕了，真不禁打。这帮山贼如此没有人性，等我救出弟子，一定灭了这个贼王。是。这几个应该就是黑风寨的精英怪了，每个至少都是开门10段以上。小子，你真有种啊！竟敢独自上我黑风寨！要不是大当家阻拦，老子早就把你头拧下来当球踢了。8个开门10段，再加上一个5突级别的大当家，好家伙，这压力有点大呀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军掌门大驾光临，让我黑风寨蓬荜生辉啊！大当家，大当家是吧？本座不喜欢废话，此次前来黑风寨，只为带弟子离开。爽快！那我周天霸也不拐弯抹角，一个人头100两，交了钱，军掌门便可随时把人带走。100两一个，这么贵？我现在可只有250两。周某是看在铁骨派前掌门的份上给出的最低价，换做其他门派，一个人头至少200两起步。哦，大当家和我派上任掌门认识？我们经常在夕阳下飙马，那是我逝去的青春。那你应该知道，我们铁骨铮铮派穷得叮当响。这样吧，君某先拿出100两，大当家把我派弟子放了，等我带领弟子们赚到了钱，再付剩下的，如何？100两？这家伙是在放屁吧？哼，这家伙以为是在菜市口买菜，还讨价还价呢。你那破门派能有什么收入？居然敢跑到我黑风寨来赊账，你这明显就是在诓我们！哼，军掌门怎么这么没有诚意啊？不过看在我和王掌门飙马的交情上，倒是可以通融通融。掌门，救我！真丑！军掌门，周某今天杀你一个弟子，这样就少一个人头，你也就少付一点赎金了。如果你再拿不出，我就接着杀，直到你付得起，如何呀？别杀我！我不想死！
我愿意脱离铁骨派，我愿意为你们做牛做马，求求你！好啊，那你去把君长啸给我杀了。哼，军长们，我。不要！门派成员99，你哟，军长们，这是生气了？哎呀呀呀，是对我的做法有什么意见吗？有意见，我铁骨铮铮派弟子，唯有本座可以处置，其他人没权利，也没资格插手。这家伙真把自己当掌门了，一个九流门派也敢在我们黑风寨大放厥词，真是活腻了。小子，让你进来已经是给你面子了，别不知好歹。哼，大当家大发慈悲的帮你清理掉一个贪生怕死的弟子，你应该诚心诚意的谢谢我们大当家才对。哼，这么说，是周某多管闲事了。那君某也来管管闲事啊！九弟，大当家，你这手下插话，一点规矩都不懂。本座今天也帮你教训教训，应该没意见吧？大哥，杀了他，为兄弟我报仇啊！我出1两，大当家把人全放了，再给我磕头道歉。1两银子，就当给黑风寨的住宿费了。小子，既然你敬酒不吃，吃罚酒，就别怪周某我心狠手辣了。老六，交给你了。这小子出手极快，别大意了。好，出手极快，我会让你明白什么才叫快。这块头应该是力量型对手。六当家霸气，灭杀他！灭杀他！师傅，他不是个傻子吧？小子，让你看看老子的招牌武技七步化影。你到底是打架还是摆造型？看紧的吧。送死还这么心急？好快！没想到这个大块头居然是速度型。老六的速度比半年前增进不少啊！我看这小子的剑就算再快，也快不过6弟疾风般的速度了。抓不到我吧？抓不到我吧？嘿嘿，看我怎么玩死你！吃了大蒜就不要靠这么近说话了，和苍蝇似的在耳边嗡嗡乱响。速度太快，控制不住了！白痴，只知道转圈，非往我剑上撞。可恶！哥，怎么打不过本座，就准备以多欺少？你哪儿啊？刘当家，你的头还真硬啊！军长们，今天你走不了了。
是你们逼本做动用底牌的。美莲，这玩意儿怎么这么短？这牙签就是你的底牌。你这底牌能不能切开苹果都不好说。这么短，和大当家的青龙刀比，可差得太远了。乖乖把我派弟子交出来，还有商量余地，否则别怪本座在黑风寨大开杀戒。哟，大开杀戒，用那刀吗？啊，小子，你是在用生命搞笑吗？我不行了，我想到肚子疼。好了，就是个跳梁小丑，送他上路吧。是。也不知道解开封印后会怎么样，没办法，赶鸭子上架吧。速度使用开印之符，难收之刀，封印解除。万劫！哪来的强光啊！哎呀，闪瞎了！难道那不起眼的小刀是一件高品质武器？啊！亲娘啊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位啊，我呼吸都变得困难了。这就是难受之刀吗？也忒长了吧！刚才嫌短，现在又嫌长，你可真难伺候。